先给你个热啊，晾着，不行碰。你那咋不热呢？我这晾成。倒是吃吧，我热。拿我当傻猴似的。我不愿意吃啊，包子都不爱吃。你不也吃车，不得吃包，往后点吃点来。一会儿给狗熊把它吃。那个狗熊。就给它根刺，给它往过吃吧。快点吃，快点吃，这个也给你了。啥？他听说你说给狗熊。不许用手啊！来，不许用手！哎，不许用手！哎，不许用手！